南山高空夜景，花艺百家就能享受65分钟茶敷水泡头。就是进深圳湾口岸的木木青丝头疗，宽敞舒适的环境，用具一刻一换，让你安心。头疗前会先进行发质分析，然后用茶敷水对头部进行清洗，清洗的同时对肩颈进行放松。做完头疗，整个头都轻了许多，快约上姐妹来沉浸式头疗吧，一整个人就是大享受。要过来的姐妹们可以滴滴我预约哦，眼部洗护加眼部按摩都有，连锁品牌极致享受。福田、罗湖、南山都有店，某团买张券都是100几，65分钟到125分钟可选择。做完项目，步行几分钟就可到达海岸城，万象城吃吃喝喝啦。